有这样子的离谱老师，这是新北市北新国小一位老师哦，因为债务问题，居然把教育部呢发给学生课程使用的28台平板电脑，通通拿去典当借钱。现在东窗事发，他不但丢了工作，检方还要以业务侵占起诉他。资讯爆炸时代，为了减轻学童书包的重量，教育部近来推动行动学习实验计划，让小朋友在课程中使用平板电脑学习。来，谁用的跟举，不用举手。新北市北新国小在去年3月试办为期1年半的实验计划，没想到其中一班的学生只使用了平板1年便被迫终止。原来是一名诚信男老师因为债务问题，以每台4000到5000的价格拿去直借，全班28台的电脑直接金额至少12万。有财务上面的困难，那主要应该是这个父亲方面的这个经济压力所致。校方表示，这名老师在校服务了12年，平时教学认真，但这回却因为家里庞大的债务问题起了贪念，侵占学校教学器具，不但被校方解聘，还要面对后续求偿以及法律问题，为人师表却做了最坏的示范。记者刘志展、徐曼佳，新北市报。